大家好，我是以科普写作为生的职业作家汪杰。在我们这颗蓝色星球上啊，几乎只要有水的地方就存在着生命，而且迄今为止呢，科学家们也没有发现任何可以脱离液态水仍然保持活动状态的生命形式。所以呢，我们才会常常说水是生命之源。那寻找生命，科学家们的第一反应就是要先找到水。我的这本新书《太阳系简史》就追踪着新世纪以来科学家们在太阳系中围绕水展开的福尔摩斯般的探案故事。2005年初啊，惠更斯号降落在泰坦的表面，它拍摄到了一片平坦的戈壁滩，上面呢是布满了大小不一的石块，很像是被水流冲刷形成的鹅卵石。后来公布的资料显示，这些石头啊，它不是鹅卵石，也不是干冰，而是真正的水冰。2008年6月 ，NASA 公布了两张重磅照片。第一张照片呢，是由凤凰号在第20个火星日拍摄，在一个沟槽中有一片纯白色的物质。第二张照片于4天后拍摄，依然是这个沟槽，但是呢，那些白色物质的面积啊，明显的缩小了。在零下几十度的温度中，白色会挥发，这只能用水冰来解释。科学家们发现，火星上的水冰比我们原以为的那是要丰富的太多了。2015年7月，新视野号近距离地飞掠过冥王星，通过分析它发回的照片，科学家们发现了暴露在冥王星地表的水冰。更奇怪的是呢，新视野号只在冥王星的红色区域发现了这些裸露的水冰。冥王星上的水冰啊，也比我们原以为的要多得多。2016年9月 ，NASA 的天文学家宣布找到了一个关键的证据，证明欧罗巴表面有巨大的喷泉。为了采集这些喷泉的雨流，进一步分析生命存在的可能性 ，NASA 现在正在推进一项名为“欧罗巴计划”的工程。2017年4月 ，NASA 召开新闻发布会。卡西尼项目的科学家激动地宣布，诞生地球生命形式的所有条件在恩克拉多斯的冰下海洋中都满足。从这一刻开始呢，太阳系中寻找外星生命的头号目标就从欧罗巴转移到了恩克拉多斯。2018年8月，朱诺号在探测木星大红斑的时候发现，木星内部的气体可以分为三层。科学家利用红外光谱仪探测最深层的时候啊，意外地发现它蕴含着大量的水冰。根据这一结论可以推算，木星所蕴藏的水量远远超过了我们的地球。2019年8月，信使号获得的数据显示，水星存在上万个直径在2.5到15千米的陨石坑。这些陨石坑要比普通的陨石坑呢浅了10%左右。那这是怎么一回事呢？用积累水冰的厚度来解释是最合适的，这是以前我们从未发现过的超厚冰层。那上面的这一切啊，都向我们表明，太阳系中的水比我们过去以为的那是要多的太多了。正是这些新发现，让越来越多的科学家们相信，在我们的太阳系中很可能存在着外星生命。而水正是科学家们千方百计搜寻地外生命的关键线索。但问题来了，要寻找外星生命，就一定需要先找到水吗？这会不会是科学家们的一种思维禁锢呢？跳出这个思维禁锢，会不会更有助于人类提早发现外星生命呢？哎，您可以留言写下您的看法。